啊，该不会是 Trouble Maker 吧？是吧？我真聪明。哎，真笨，3个都答错，你是怎样啦？哎，公布答案啦，是 Card 啦。哦，我知道，那时候听他们的欧啦欧啦就很喜欢他们了。对了，你刚才说的那首歌是刚刷的吗？对啊，那可是我最近一直单曲循环的歌曲呢。那你知道，这首歌的 MV 真的超有意义的。话语的力量不但可以温暖人心，也可以让人陷入黑暗。网络中的黑粉不断疯狂抹黑自己不喜欢的 idol，却不知道这样会在无形之中伤害一个人呢。哎，这首歌真的很有意义耶，那让我们来听一下吧。让我们欢迎刚 shot。You when you say yeah, I don't give